小伙带来一枚硬币，声称价值30万。专家鉴定完后，市场上几百块钱就能买到，在场的观众瞬间傻眼了。男子也是惊讶的说不出话来。男子也是十分怀疑专家的鉴定水平，并且专家表示，现场揭秘这枚钱币的来历，声称如果是真品，我赔你50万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接着我们一起来看下今天的鉴宝节目，为您揭晓。首先登场的是一名男子，只见男子拿着一枚小小的钱币前来鉴宝，热情的打招呼说道：大家好，今天我带来的是一枚大币，出自北宋时期的一件宝贝。这时主持人热情问道：先生您好，请问怎么称呼你呢？男子回答道：我姓杨，来自湖南长沙。主持人开口说道：杨先生你好，欢迎你来到我们鉴宝现场，请问你这枚大币是怎么得来的呢？听到主持人的问话，男子回答道：这枚大币是我在古玩市场淘来的，平常没事的时候喜欢跟朋友逛古玩市场，听朋友说好像是一枚北宋时期的靖康通宝。一听到是靖康通宝，全场一下子沸腾了起来，就连专家也表现出非常感兴趣的样子。为什么大家一听到靖康通宝钱币会如此兴奋呢？因为靖康通宝钱币是一枚天价钱币，曾经在拍卖市场拍出了200万的天价。众人平静了一会后，主持人向杨先生问道：杨先生，你说你带来的这枚靖康通宝钱币，那么请问你知道为什么靖康通宝钱币会卖那么贵吗？听到主持人的这个问题，杨先生表示非常的自信，说起靖康通宝，靖康通宝版别多，也是国家一级文物，堪称国宝。它不仅有很高的收藏价值，还有很高的史学价值，市场上高仿品很多，价格也不菲。靖康通宝折2000，07年春季拍卖会成交价7万元；靖康通宝折3000，未见拍卖会成交价。今年拍卖的天卷通宝，拍卖会成交价突破100万人民币，这为中国古钱50名真价格打开了宽幅的上升空间。听到杨先生的回答，主持人微笑着说：看来杨先生，你对这枚钱币也是有着很深入的了解啊。这时候杨先生非常自豪地说道：这枚钱币我已经珍藏差不多5-6年了，所以对靖康通宝钱币的历史都有所了解。去年的时候有一枚钱币在拍卖会上卖了300万，看看我这枚靖康通宝钱币到底能值多少钱。听到杨先生的话，全场观众都震惊了，许多人心里在想，看来这杨先生来之前是做好充分的准备了，难怪到看着他满脸的自信。这时观众们都等不及了，看着这位男子说的是不是真的。主持人说道：听到杨先生说了这么多，我们大概了解靖康通宝钱币的特征了，还是有请我们专家鉴定一下吧，看看这枚钱币到底能值多少钱。主持人说完，杨先生就迫不及待地向专家走了过去。当专家接过男子的钱币，认真检查了一番，不一会儿专家看向杨先生说道：杨先生，你这枚钱币呢，叫靖康通宝小瓶钱，这个呢是北宋末年，也就是靖康年间铸造的一种钱币，看着你这枚钱币红斑绿锈，看着让人有一种收藏价值的特征。靖康通宝小瓶钱呢，确实是一种非常珍贵的藏品，看着你的报价30万，只是一个打底价。不过可惜的是，这枚钱币是一件现代的仿艺品，是用人工粘上去的。这时观众们纷纷惊讶了起来，原来是一件仿品呢，我还以为能价值几百万呢。观众们纷纷议论着男子，男子此时也是感觉到不可思议。这时专家又说：其实你这枚钱币呢，市场上花几百块钱就能搞定，只是把上面的字体用胶粘上去就可以了。男子不信地问道：既然这钱是假的，为什么还要花几百块钱来去放在钱币里面呢？又搭工又搭料的，肯定不值几百块呢。专家见男子不相信，说道：如果你同意，我就现场给你演示一下这枚钱币是不是用胶粘上去的。男子说道：如果我这枚钱币要是真的怎么办？那可值30万呢。专家说道：如果是真的，我就赔你50万。男子也是无话可说，只好让专家进行揭秘。观众们的目光也纷纷看向专家，不一会儿专家就把上面的钱币给分离开来，观众也是感觉到极其的惊讶，男子也是愣愣的站在台上说不出话来。这时专家说道：这样的造假工艺对初学收藏者有着非常大的杀伤力，让藏友迷失。听到专家的话，男子点了点头，说道：算是长知识了。随着就离开了鉴宝节目上。好了，今天我们的故事就到这里了，对此大家有何看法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